这是黑黑逆死，然后接下来评测的是这个亚马逊记录仪，也就是我们剧场版最后的审判中的这个反派院长所变身所使用的这么一个手环。这次的话是附属在这个 CSM 人书战损版的腰带里面的，但是因为那款 CSM 的话内容比较多啊，所以我想晚几天做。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手环，看这边是可拆卸的。并且也是可以调节这个长短的，这都是常规操作。然后这次这个手环用的是3节 LR44纽扣电池，并且是有开关的，这一点非常开心啊。然后整体配色的话是和这个变身之后的这个骑士形态一样啊，是这种军绿色，然后上面配合了一种这种橙色涂装，很有那种军工的感觉。并且啊，虽然这次这么小一个手环吧，但是其实竟然附属了2种模式啊，然后并且每个模式有2种变声音，也就是一共可以听到4种变声音啊，还是挺有意思的。整体来开个机，首先是在这个未变身的这么一个模式下开机的话，就是第1种模式。这个灯的话感觉有点亮啊，就是如果它能再加一层这个云光的那种贴纸的话，应该效果会更符合剧中啊。现在的话这个灯珠比较明显，而且有点晃眼睛。就是变身算是变身完成了，然后整体来说的话是有一种这个常亮的效果。然后往上推解除变身，然后再来一次就是第2种变声音。好像是稍微减短了一点吧，反正这个因为没有爆词的这种变声音效，确实这个听的差别不是特别明显啊。然后以这个变身模式，就是变身完成的这么一个模式下开机，就是第2种模式 B 啊，又有2种变声音效。可以看到这次开机的话，它是没有灯的。就是有这么一个爆词啊，相当于这个如果手上没有那个新版的那种腰带的话，其实这样的话就可以直接听完整的变声音效了，这点还是不错的。但是肯定是要是有腰带的话，然后最后像那个剧中一样，用这个变完身之后再按一下腰带，肯定是代入感最好的。然后有第2种变声音效。我还挺喜欢有爆词的那个变声音效的，我们在最后听一遍。这种像那种吞噬的那种音效，然后再加上它这个机械音的爆词，还是相当帅气的，符合这么一个这个成人像的这么一个定位的音效啊，还是蛮不错的。这视频就到这里。